故意啊？没有没有，故意啊、哦？故意啊、哦？改版的时候故意不出现？哎，就是怕有人找村长。很会，太厉害啦！会高招好，高招吧？哦，开台喽 ！Interview。Get to do. 哎呦！开台喽！开台喽！开了吗？哎，哒哒哒哒哒！哎呦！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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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妈！崩嘎喽！你为什么看着音乐喊妈妈？妈妈！干什么？有你开门吗？帮我开门的。你也可以出来了，那个灵体。哎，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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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出现了，出现了。啊，今天辅导创意，哎，每次来玩都有更新，又有更新啊！已经是 V1.4 版本，而且现在有没有版本直接有这个游戏的整体介绍？哦，这边有这个 1.4 的更新资讯啊，但是你要看书也可以。Uh-huh, 对，可以看一下书，它有微微的介绍。嗯，尤其是像那一开始还有介绍那个特殊系统啊，就是虚空装备回收，它是30秒、32秒一次。嗯哼，所以有时候你哎装备掉下去，想说哎奇怪怎么还没回来，还它等一下就回来，32秒一次。对，哦、oh.。然后呢，比较特别的跟动呢是这一次的守护者啊，嗯、oh. ，守护者在各个的岛屿， oh. 我们主岛是各个岛屿都一样，它会在、mm-hmm.。空桥崩毁的时候再自动生成守护者哦，会重置的意思吗？对、哦、因为过往呢常常那守护者打掉之后就没有人再放了，就变成一波倒。对、嗯、所以现在呢每一次空桥崩毁的时候它都会自动的补充。嗯哼，对，那所以呢你就可以有没有不一定要花那么多的金钱去把它复活，当然在最后一波空桥崩毁之后就不会再自动的恢复了。对哦、oh, 1200秒后就是你要自己去购买。嗯，然后当然这一次的更新呢又有出现了新的主导啦，有新主导可以玩了，新主导啦，没错没错，又有新的主导、yeah. 过往呢是中介的这个叫做什么末地城赛。对、嗯，最早是末地城塞，末地城塞也多了一个新的更新，就是它上面有附魔台，然后那个附魔台会给2倍的那个经验效果。哦，对，就是比外面的附魔台还要好。然后再来就是那个海洋的嘛，然后最新的就是这一个叫做咒病生地。哦，这是在这个地方组核心会可以触发那个瘟疫之地的效果。哎，然后呢、哦、可以借由激活召唤骨骸土壤是哪一个、啊、这个吧、这两个骨骸土壤可以激活守护者，换言之有可能会有三个守护者吗？有啊，这感觉很难攻下来，再加上自己核心、嗯、应该也会有一个。嗯哼，对，等一下我们就可以来挑战看看就知道了。嗯，觉得好多新东西哦。对啊，新的主导。然后呢，哎，这是主导嘛，中央岛当然也有新更新。哇哇，这更新是大改版啊，每次都小更新小更新，多个 0.1 版本，哎，不应该说多个，上次是那个 1.3.5 哦，有相关，这是 1.4 哎，多个 0.5 版。嗯，这一次的这个中央岛呢叫做星之决斗场，听起来是啥家的？没错，竞技场。它呢特性呢是中间会生产绿宝石，然后还有一个特性就是当双方同时在中间的时候它会自动关闭道路，脱逃的道路，那你必须要站到剩下一个队伍为主，就是要打赢才可以出去、哦、对，就是只要中间他侦测到有两个队伍在这中间，然后就会关闭逃脱的路线、欸、那有可能2-1这样子吗？
有可能，有可能。哇，这东西也太猛了吧！哇，这个中这个哇哇，其实它这些都有调整过，没有到太夸张啦。对，你像看钻石装，也不过就是一颗绿宝石。金装也给太多了吧？能干嘛？对啊，好像没什么炫富。看起来看起来一下子炫富。然后呢？然后呢？要抢。他这边有写说，生还者荣耀哦，如果获胜的队伍，他每一人存于场上，则每秒加三分。所以我在猜，可能就是你在中间，如果都是我们自己人的话，他就会持续的加分。哦，所以他在中间也会算人头数，看加多少。对，应该是这样子。那如果有两队在的话，就要 PK 这样。嗯，对，非常非常酷，我们等一下玩了就知道。好，然后这个小岛屿应该之后再看看啦，它小岛屿有新增一个光明岛，可是不确定是不是直接可以招的。嗯哼，嗯，圣诞老人岛这边可以再重复说一下，因为上次不太清楚它的力量效果嘛，这边其实有写，它是十秒一次，它每十秒会给一次力量100的效果。10秒力量200就一击必杀，他只会给一秒，所以你就是马上拿到马上打人就可以用到了，好不好？可是里面的斧头不见了、欸、那不需要，那不需要，不需要、作者都有持续在更新，把很多不必要的东西给拿掉。那迷宫有更新吗？更流畅。迷宫有没有更新不知道，有没有更新啊？但是墙壁有更新、欸、目前还没有，因为他觉得上次我们自己都搞混了，好不好？迷宫要更新那个也太难了、啊，真的，打掉一个补一个就会很错乱了、啊。那我们这次没有，应该没有玩迷宫啊。好，原本的墙壁也有改变呢、欸。什么东西？原本的墙壁的那个岛，巨岛，对啊，哦，巨壁变好帅哦，对啊，变得哦，巨壁哦，偷工减料哦。对啊，换样子了，减少东西啊，因为真的是作者大幅度的在想办法让更流畅、哦、因为上次你们有 lag 嘛，所以就想办法让它更流畅、嗯、所以 GB 现在长这样、哦、其实也是一样的道理啊，你在里面就出不来， 只能爬，就慢慢爬，可是这个弓箭射得过去啊。 对， 对啊，而且也看得透，不会像以前，因为你躲在里面也不知道。嗯，可恶，更多更酷的，可恶。没事没事，那我们第一场直接观众场，好，好，好，去让观众过来，要玩的 RC 2747-6019，我记得他自己就有那个、啊、那个跑酷区有吗？有吗？他有做吗？之前有啊，现在不晓得还有没有。现在没有，就只有骷髅靶子。多生线。嗯，你们可以弄，我去让他们来。我的资源。多生线起走。哦。母汤哦，我错了。母汤哦。哎、欸，我今天什么什么通通有。母汤哦，杰克，你不要逼我讲你的、哦。不要不要。来啊，互相伤害、啊。互相伤害，杰克是什么、啊？我的还没出来吧？你的还没吗？我还不去问一下晶晶，你的是什么？我还不去查一下。哎、欸，问一下，我声音小还是大？还可以，还可以。这样嘞，没什么差，我觉得没差多少。对，我觉得就是正常的声音。观众说我小声，真的假的？还是你调一下，你把 OBS 其他的声音调小声。嗯，大家，各位观众，现在赶快去看杰克的那个横幅是写什么、啊？有讲真打，有讲真打，应该还没有吧？去看喽、哦，是想什么？啊，杰克还没有。对啊。我这边是观众讲的，杰克还没有。对啊，好，那只好讲小雨的了。不要讲我的，不要逼我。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才会有。他说：“那是快好了，快好了。”他那个有很难，怪怪的，不知道，我就等吧。那个、做吗？就等吧，可能一次数量多嘛，可是已经太多了、一下招募太多人了。对啊，
还不去翻一下历史记录，看一下杰克？不要！我看到了，我看到了！不要！我要现在马上删除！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我要想，我要现在马上删除！我还不赶快先复制起来！小雨哦！哎，你们都可以抢我了，我很奇怪啊！越讲越越的啊！我的还好啊，我的没有很嗯。好吧，可能我的羞耻心比较。哎呀，先选个队伍吧。好。哇，就是金鱼小狐狸，超萌小狐狸耶！超萌小狐狸。这次有巧克力吗？巧克力开的伺服器怎么可能会没有？大概没有吧，大概是吧，是巧克力的 AI 啦，没有巧克力啦。嗯，声音都预录好了。哎呀哎呀，动作也都预录好了。要跟他互动，没互动的话，巧克力看记录当会生气。对啊，但他 AI 没做好，可能还要 debug。回去小狐狸也是我们这边的吗？二四，还是 他小飞想凑八打八？哎呦喂啊！哎、欸、是的、欸，他把 TP 过来，没有，是我把 TP 过来的，我把全部人 TP 过来。对啊，应该是吧？我把全部人 TP 过来，应该是小队长们。嗯。快点把巧克力推过去，对吧、啊？这次有灵巧哎、欸，这个组合，可是没有乐团了。哇，对啊，二零跟巧克力啊，灵巧。哎呦，原来是灵巧，巧点到满，没有这东西。啊、可恶！为什么巧克力飞起来了？对，他好像一开始就飞行吗？还是？大概是飞行状态吧，对啊，飞行状态啊，所以你要把它，我刚想说把它丢下去，你要把它踢到刚刚好的地方，可恶，他一直滑走，超好笑的，想办法再推他啊，哦，哎、欸、哎，我踩到了吗？二零用的，二零用的，不是、啊，刚才直接把巧克力切换成生存模式就好了，嗯，或是冒险模式就掉下去了，真的。啊，梦梦没抢到啊，没抢到啊，对吧、啊？色吧，谁紫色？阿诺内啊，什么有阿诺内？有啊，哪里阿诺内？色头发也有，紫发的阿诺内。准备啦。所以小狐狸是小帮手，小狐狸是小帮手。嗯，神奇小狐狸，他怎么已经直接就是红色了？这么厉害？刚没有，刚刚我们想说队伍都已经打来了，就先把它选一选。呵呵呵，哟，两个啊，棒球场。那僵尸生，因为这里有棒球场啊。哦，僵尸生棒球场，喂，五六。哦也太霸气了！来来，投资投资！哦哦，欸、他被打下来了，所以是要把他打飞吗？他有那个吗？打飞他是不是？他要从后面打，丢他脚的位置吗？还是哪里啊？这其实打那附近都可以爆啊，只是要把他打飞应该不太可能。哦、你是直接打他、啊，白痴！那只是体验那个炸的吧？哪有？哎、欸，躲过了！太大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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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很吵，很吵，很吵，很吵！哦，有啊，有啊！小雨那边都是声音。是你在丢，还在说很吵？还是丢到你才吵啊？没有丢到你就没事啦。哎呦，有道理啊！丢爆你！
两个安诺呢？是吧？安诺呢？小雨，小雨，嗨，你的麦会有点怪怪的吗？我不知道。对啊，我现在我听到一个很奇怪的声音，很奇怪的声音，刚刚的哔哔哔，他刚刚有很空洞的电子音。小雨在多说话，叭叭叭叭叭叭，哎、欸，我也听到了。有，有这个是要被外星人抓走了。好，重插一下，你今天是插太大力，然后怪怪的，冻坏了是吗？对啊。被外星人抓走，麦克风给弄坏了。哇！哎，插后面不行，可以插前面。我是说电脑的那个主机。你这样越解释反而会越奇怪。对，后面跟前面是不一样的。我觉得是不需要。